今天我们上山出去溜达溜达，小溜达不是大溜达，大溜达的话就得换行头了。我俩是一下闲不住。俺去看那个，人家不是有是高山雪莲吗？咱这是雪莲花，也叫顶顶花，也叫雪莲花，反正好几样名，叫啥的都有。我是去看河的，我不是去看这玩意儿。完了去看看那花开的漂不漂亮。小溜子大溜子换行吗？你听听蛤蟆叫那边，那也少多了。你往以前的晚上都没法睡觉哈。那是在山上，奶奶这没事儿。不是以前这地方就是南边那个坑里头也是。你忘了以前咱是哇哇哇哇哇，咱是在那个七十县驻点那块儿，那蛤蟆。它是好蛤蟆还是坏蛤蟆？都有，啥事儿的都有。他那边是个水泡，他就在那里头繁殖。对，不清楚啊，这叫动静。你还听一听。空气是好，嗯，太爽。鸭嘴菜长那么高了，嗯，这玩意儿打汤拌吃老好吃，但这玩意儿不出树。这多大能吃啊？这么还是这么大就能吃？嫩的就能吃，嫩的就能吃这玩意儿。嗯，好吃，但是这玩意儿一烫完以后，嗯，不出树，你踩那么一大捧，烫上那么一小把来。可以蘸酱吃吗？可以，都行。我们以前经常吃这玩意儿。好吃吗？还行。走吧，快走吧，奶都走那么远了。嗯，现在少，多的话给你采点吃。对，它这不都鸭嘴菜吗？那草。鸭嘴菜。草。这是鸭嘴菜，不信咱俩问问奶奶去。看我看怎么像草。奶。奶在前面呢，咱俩追往前赶赶吧。奶，你看这是啥？这是鸭嘴菜。鸭嘴菜呗。它非得说是草。那草和菜，它俩的叶能一样吗？怪不得上山采不着东西呢。这糊弄你。哎，丫头，我上山是看不见东西，是不是？那我开车能看见东西？你开车能看吗？开车能看大东西，可能是。小东西也能。看小东西，它也能看见。什么过一个野兔子、野鸡，它都能看见。啊。哎，你看那雪还没化呢。是啊。你看。雪还没化，这里居然还能看见雪。这水老大了，哎呦天哪，这就是桃花水吧？奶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桃花水。就感觉一大河带凉气的，一到这儿来都有冷藏的。哎呀，你就像你海边一样，你大连天再热，你到海边它不一样吗？可凉快了。还踩到雪上走呢。嗯，这也看着。我奶是一天不上山她就难受，就是你甭管山上有没有啥东西吧，她就跟逛街。奶奶，这是什么花？这是啊，这野花，什么几天变三倍。这个我没见过，我都认识。远瞅像蒲公英似的。这是冰凌花吗？还挺好看的。嗯，现在这个东西已经保护了。对，那边看看啊，都是它好多。对啊，那边对。哎，奶。嗯。今年野鸡可多可多了。哎呀，野鸡现在有本事。嗯。就那个稻田旁边啥的哈。嗯。哎呀，那玩意儿一窝一窝的。这两年那进补了，就多了哈。哎呀，这野鸡都泛滥了。现在这玩意儿已经被保护了。嗯，不能踩，我们只能看一看。看一下。哎呦。嗯。这一溜。哎呀。好多啊，这玩意儿。嗯。咱这道吗？对啊，这不回去吗？嗯，啊，这边就回去了。上地了吗？
那边就直接上地了呗。对呀、啊。啊，你看这个坡上全都是那个小槟榔花。嗯。嗯。干巴枝丫。来吧。嗯。上山。都光了。没整着东西就出手了。没，这是奶之前整的吧？是吗？我那天整的。别说我没找着东西，奶奶，我收获了一颗鸭子菜。那一颗鸭子菜到嘴到我心里，赶着还可以做一顿饭。嗯，走吧，回家吧。那个鸭子菜前边还有。太小了，等过两天长再弄。